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谭松韵、刘昊然最好的我们售后9年后，为何观众还耿耿于怀？当张平老师方文强与朱瑶同学刘文曲的婚讯登上热搜，最好的我们仿佛又一次被按下了重启键。谭松韵以耿耿的身份送上百年好合的祝福，而刘昊然则用自己的本名而非余怀的身份，真诚地送上祝福。这一幕被无数网友称为最长售后，也在网络上掀起了回忆的浪潮。9年过去，最好的我们早已不是单纯的一部青春剧，而成了一代人的情感锚点。剧中的耿耿于怀早已超越了角色本身，成为某种青春记忆的化身。如今两位主演的再度互动，既像是一场久别重逢的呼唤，也像是青春在人生另一阶段的回音。在如今的娱乐语境中，售后原本是一个轻松调侃的网络词汇，用来形容演员在剧外的互动。然而最好的我们的售后却显得格外动人。一方面，它不是刻意的炒作或营销，而是一种自然的延续角色的温度，通过演员的祝福被重新唤醒。另一方面，这种互动也在提醒观众，那些年我们一起追过的青春并没有真正结束。当谭松韵说出百年好合时，仿佛耿耿仍旧在振华校园的操场上微笑着，而当刘昊然用本名回应时，那份从余怀转化为刘昊然的过渡，更像是演员与角色的一场温柔告别。他们不再是彼此生命中的耿耿与余怀，却仍共同守护着那段曾经的青春。正如网友评论所说，他们早已长大，但我们的青春还停留在那里。双引号。在国产青春剧层出不穷的时代，最好的我们能够脱颖而出，不仅因为它讲述了学渣与学霸的恋爱故事，而在于它真正尊重了青春。2016年，最好的我们横空出世。那一年，国产青春剧仍笼罩在悬浮的滤镜之下，要么矫情，要么失真。无论是光鲜亮丽的校园，还是千篇一律的霸道学长设定，都让观众感到疏离。而最好的我们的出现，就像一股清风，吹散了那些造作的糖衣。蓝白校服，密密麻麻的错题本，楼道间的追逐声，操场上的落日，这些细节并不华丽，却让人一眼泪目。它用极强的生活质感，让观众重新相信青春可以不用宏大叙事，也能动人心弦。导演吕航和编剧原子弹用克制定义了整部剧的情绪表达。耿耿和余怀的感情，没有轰轰烈烈的宣言，只有一次次细微的对视，一次次错开的时机。那种几乎要靠近，却又不得不退开的张力，才是青春最本真的模样。正因如此，当余怀在高考前夕说出那句“我不能影响你”时，观众心底的痛楚并非因为失恋，而是因为那种我们都想靠近对方，但却被现实推开的无奈。9年后再提起最好的我们，很多人发现真正耿耿于怀的，从来不是剧中人，而是屏幕外的我们。青春的魅力在于它的不可逆。我们可以重看最好的我们无数次，但耿耿和余怀的故事永远停在那一场错过里。正如那句经典台词，我们都在最好的年纪遇见了彼此，却没能走到最后。双引号。观众的怀念，不仅是对剧中角色的怀念，更是对自己某个阶段的怀念。那时候的我们，也许刚刚高考，也许刚刚分手，也许第一次明白努力并不一定有结果。于是最好的我们成了一个情感容器，我们把自己的青春、悸动、迷茫都投射进去。耿耿的执着，余怀的骄傲，贝塔的真诚，简单的友情，这些看似平凡的瞬间，构成了我们青春的集体记忆。所以，当谭松韵和刘昊然再次同框于现实世界时，我们的情绪被轻易触动。
因为那不是演员之间的互动，而是我们与自己的青春在告别又重逢。最好的我们不仅是一部独立的青春剧，更是振华三部曲的开端。它与后来的暗恋、橘生淮南你好、旧时光一起，共同构建了一个令人信服的青春世界。这些作品的共性在于克制与真实，不同于其他剧中为了冲突而强行制造狗血情节，振华系列的创作逻辑更像文学作品，人物成长、命运交错、情感暗涌。其中最妙的是那条几乎藏在细节里的暗线，若只爱盛淮南，谁也不知道。那一瞬的镜头，不仅是对后作的铺垫，更是青春的宿命象征。我们每个人都曾爱过一个不知道的人。这种平行宇宙的写法，让观众相信耿耿、余淮、洛枳、盛淮南、林阳，他们都生活在同一个振华中学的时空里。他们或许擦肩，或许同场，却各自经历着属于自己的成长。振华宇宙不仅是影视 IP 的成功延伸，更是一种文化共鸣的象征。它让中国青春剧真正拥有了自己的语境与温度。9年后的这场售后，除了让人泪目，也让人重新思考一个问题：演员与角色的关系究竟该如何平衡？谭松韵与刘昊然之所以令人感动，正是因为他们都成功地完成了从角色到自我的转化。他们没有被耿耿于怀束缚在原地，而是在各自的演艺道路上不断拓展边界。谭松韵在以家人之名、向风而航等作品中展现了更成熟的女性魅力，从学生气蜕变为温柔与力量并存的代表。刘昊然则以《唐人街探案》《平原上的火焰》等作品完成了从少年到青年的过渡。正因为他们都在成长，所以当他们再次以祝福的名义提及彼此时，那份情感才显得更动人。他们不再是彼此青春的延伸，而是各自人生中温柔的一部分。这种体面、克制、含蓄的售后，正是演员与角色的理想关系。他们彼此成就，却不相互捆绑。这也许就是最好的我们之所以被称为最好的青春的原因，因为它教会我们如何优雅的告别。最好的我们之所以能在9年后依然被热议，不是因为剧情多么跌宕，而是因为它曾真实地照亮过一段人生。真正的经典不会因为时间的流逝而被淡忘，它或许不会每天出现在热搜上，但总在某个夜晚、某个重播的片段里，让人再次泪湿眼眶。青春之所以动人，正因为它无法重来。我们无法让耿耿和余淮重新在一起，也无法让自己回到那间教室，但我们能记得，有那么一个夏天，我们都相信最好的我们会有最好的未来。如今，当演员以自己的方式告别角色，观众以回忆的方式守望青春，一场关于成长、关于时光、关于真挚的对话也悄然落幕。但在每个人心里，振华的操场上依旧阳光炙热，教室窗外的风依旧温柔，耿耿与余淮的笑容依旧清澈如初。结语：9年前最好的我们讲述了青春的模样。9年后，谭松韵与刘昊然用一次祝福，让青春重新被点亮。有人说，这场售后是一场梦的回声，我们都曾以为自己早已告别，但原来青春从未真正结束。它藏在耿耿的一句祝福里，在余淮的一个笑意中，也在每个仍旧耿耿于怀的我们心里。因为最好的青春从不会褪色，